台北市政府又传出内斗吗？每年都会调查的首长互评，居然有局处首长直接对其他人开炮，包括了副市长彭振声被说只出一张嘴，害市长跛脚。那么产发局长林崇杰也被批评只会当官，都发局局长黄景茂甚至被同僚批不及格，建议市长换掉此人。就连柯文哲本人都被下属嫌恨铁不成钢。而现在呢，就有议员质疑这次的评论结果外流，是台北市政府里头有人想要搞内斗。你被说恨铁不成钢，首长不平。下属对自己的评论，柯文哲一脸惊讶。北市府局处首长互评结果首次外泄，却传出有内斗。研考会最新调查，39位首长互相评比，柯文哲被说恨铁不成钢，3位副市长蔡炳坤被嫌守旧没创意，彭振声被酸爱当官，指出一张嘴督导工程延误害市长跛脚，只有黄珊珊没有复评。他可以更刚强，不是吗？我对我儿子也恨铁不成钢。我儿子可能也对我觉得恨铁不成钢。工作其实量已经很大了，我觉得哪有什么时间内斗。还有刚上任的秘书长陈志明被说缺乏调和顶耐能力，林崇杰被其他同僚批评很会当官不会做事。至于警察局长陈家昌，局长则被说是政治警察，对长官畏首畏尾，对下官威十足。都发局长黄景茂更被大呛不及格，应该撤换。少数一两个人的评论，我觉得不需要太重视嘛。互评的结果，事实上有些人并不晓得别的局处在做什么。也是我们的工商业界代表，他们的反应并不是这样。只是过去由柯P从台大引进的匿名互评，如今首度全都漏，也被质疑有人想内斗。为什么这一份资料会传出这是有内斗之嫌啊？虽然说只有首长他可以看得到，但是他很多的这个评比范围是属于公开的项目，所以他其实不是什么内斗。北市府忙灭火，但辛辣评论首度曝光，恐怕也让首长们出现裂痕。记者宋武祥、林佳龙台报道。